細膩分華，不近者為傑，近之而不染猶傑；致械機巧，不知者為高，知之而不用者猶高。以中常民易義之言，心中常有忽心之事，才是進修德行的底石。若言言悅耳，事事快心，便把此生埋在針讀中矣。夜深人靜獨坐觀心，始知妄窮而真獨路。每於此中得大機趣，既覺真現而妄難逃。由於此中得大殘朽，矜高倨傲，無非客氣，降伏得客氣下，而後正氣身。情欲意識，盡屬妄心，消殺得妄心盡，而後真心現。降魔者先降自心，心服則群魔退聽。遇橫者先遇此氣，氣平則外橫不侵。肝受病則目不能視，腎受病則耳不能聽。受病於人所不見，必發於人所共見。故君子欲冇得罪於悄悄，先冇得罪於明明。福莫福於小事，禍莫禍於多心。為苦事者，方知小事之為福；為平心者，始知多心之為禍。心體光明，暗室中有青天；念頭暗昧，白日下有厲鬼。為惡而為人知，惡中猶有善路；為善而急人知，善處即是惡根。犯駕之馬可就馳驅，若野之金終歸刑犯。只一悠遊不振，便終身無過進步。白沙云：為人多病未足修，一生無病是吾憂，真確論也。聽靜夜之鐘聲，喚醒夢中之夢；觀晴潭之月影，窺見身外之身。是君子持身不可輕，輕則勿能鬧我，而無悠閒鎮定之趣；用意不可重，重則我為物泥，而無瀟灑活潑之機。氣象要高曠，而不可疏狂；心思要縝密，而不可瑣屑；趣味要沖淡，而不可偏枯；操守要嚴明，而不可激烈。勝師制欲之功，有若識不早，力不易者，有若識得破，忍不過者。蓋昔是一顆照魔的明珠，歷是一把斬魔的慧劍，兩不可少也。吾身一小天地也，使喜怒不牽，好惡有則，便是攝理的功夫；天地一大父母也，使民無怨之，物無紛爭，亦是敦睦的氣象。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無。此戒疏於類也，寧受人之欺，無逆人之責。此境相於察也，意與並存，精明而渾厚矣。惡忌陰，善忌陽，故惡之顯者禍淺，而隱者禍深；善之顯者功小，而隱者功大。君子宜靜息冷眼，慎勿輕動剛腸。一燈仍然，萬籟無聲，此吾人初入宴席時也；曉夢初醒，群動未起，此吾人初出混沌處也。成此而一念回光，迥然反照，此之以口鼻皆疾谷，而情欲是好色機械矣。人之過誤而恕，而在己則不可恕；己之困欲而忍，而在人則不可忍。能脫俗便是奇，作意上奇者，不為奇而為義，不合污便是清。絕俗求清者，不為清而為激。寧為小人所忌諱，無為小人所微悅；寧為君子所責備，無為君子所包容。日既暮而猶煙霞絢爛，歲將晚而更產吉芳馨。故末露晚年，君子更宜精神百倍。無憂忽意，無喜快心，無賜久安，無但初難。冷眼觀人，冷耳聽語，冷情當感，冷心思理。天然一人，以悔眾人之愚；而世反請所長，以刑人之短。天賦一人，以濟眾人之困；而世反協所有，以凌人之貧。真天之祿民哉！責人者，原無過於有過之中，則情平；責己者，求有過於無過之內，則得進。天地寂然不動，而氣機無息稍停；日月盡夜奔馳，而精明萬古不移。故君子閒時要有吃緊的心思，忙處要有悠閒的趣味。
寒燈無焰，閉囚無溫，總是播弄光景，身如槁木，心似死灰，不免墮落頑空。忙處不亂性，雖閒處心神養得清，死時不動心，雖生時事物看得破。出世之道，即在攝世中，不必絕人以圖世；了心之功，即在盡心內，不必絕欲以灰心。處富貴之地，要知貧賤的痛癢；當少壯之時，須念衰老的辛酸。熱鬧中着一冷眼，便省許多苦心思；冷落處存一熱心，便得許多真趣味。至老是少，可以消奔馳角逐之心；至歲是榮，可以絕分華美麗之念。人心多從動處失真，若一念不生，情言靜坐，雲輕而悠然共逝，雨滴而靈然俱清，鳥啼而欣然有會，花落而蕭然自得。何地非真境？何物無真機？世人只緣認得我字太真，故多種種嗜好，種種煩惱。前人云：不復知有我，安知物為貴？又云：知身不是我，煩惱更何侵？真破的知然也。才就佛便施捨佛，方是武士道人。若騎驢又復覓驢，終為不了禪師。人生福境禍區，皆念想造成。故釋是云：利欲熾然即是火坑，貪愛沉溺便為苦海。一念清淨，烈焰成池；一念警覺，航登彼岸。念頭稍異，境界頓殊，可不慎哉？人生原是一塊履，只要根蒂在手，一線不亂，卷書自由，行止在我，一毫不受他人提掇，便超出此場中矣。心無其心，何有於觀？釋是曰：觀心者，從增其障。物本一物，何待於齊？莊生曰：齊物者，自否其同？十語九中，未必稱奇；一語不中，則牽又駢雜；十謀九成，未必歸功；一謀不成，則知意從輕。君子所以寧默無躁，寧拙無巧。前脱只在自心，心了則徒事遭前，居然淨土。不然，終一琴一學，一花一卉，嗜好雖清，魔障終在。語云：能幽陳境為真境，未了增加是俗家信夫。當說夜月天，心境便已澄澈；遇春風和氣，意界亦自從容。造化人心，混合無間。人肯當下休，便當下了。若要尋個歇處，則分價雖懸，事亦不少；爭道雖好，心亦不了。前人云：如今休去便休去，若覓了時無了時，見之卓矣。世人以心肯處為樂，欲避樂心引在苦處，達是以心忽處為樂，終為苦心換得樂來。天地中萬物，人倫中萬情，世界中萬事，以俗眼觀，紛紛各異；以道眼觀，種種是常，何須分別？何須取捨？喜直厭喧者，往往被人以求靜，不知意在無人變成我相，心着於靜便是動根，如何到得人我一時，動靜兩忘的境界？幽人附粉條朱，笑言醜於毫端，俄而歌殘腸罷，言醜何存？譯者爭先敬後，較雌雄於雀子，俄而焗盡子收，雌雄安在？就一身了一身者，方能以萬物負萬物；還天下於天下者，方能出世間於世間。登高使人心曠，臨流使人意遠。讀書於雨雪之夜，使人神清；書笑於幽浮之巔，使人輕邁。